姐姐，哎，啊，回来了呢，啊，你在这儿回来的，这时候回来的呗。对，我今晚我还这个时候才回来的。回来送你个礼物，送我啥礼物呀？一会儿你都知道了。大惊喜，大惊喜个，嗯，啥大惊喜？我看看啊，去门口等我来吧。现在看看你来送大惊喜什么？我也看看啥大惊喜。哦。一会儿等一会儿能来了。嗯。看这个事儿。是。是。爸。哦。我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我这也不过说弄来了。哦，我跟你说了，你去了，你要先跑点嘞。哎呀，你这是光创业时候卖的，这你把这跑来了。看看喜欢不喜欢都得了啊！你也喜欢，我都喜欢。哈哈把里边拆一下呗嘛。哦。偷窗纸。我不知道啊，叫俺妈看看。你看头窗纸，头窗纸不让人这么玩。头窗纸这个。头窗纸还一条。头窗纸我，头窗纸人家不说那啥事儿，头窗纸是吧？我一般像这个我一般都头窗东。哦，头窗东，头窗纸。你这边给楼跳呗。嗯。那边给楼跳呗。这边丢合人的话，给楼跳还。哦。搞定了。那地上还大点。啊对。你这这儿不放床头柜儿。放在外头了，把这个先放着。哦，这一张我来，我该回屋。地方也看也不掉的，嗯，不掉的，嗯，该捞呗，该捞，挺好。你看桌里这能合着，桌也有那有地呢，桌也能放个小桌子。嗯，这你也不腻，点条条都去买了，买回来你说喜欢不喜欢吧？喜欢是喜欢，你看是你，喜欢了都掉出来了。行，你像你去看我那事，你条条都去买，家不念着买了，不
说买个这个灰色的吧，人家有白色，有个灰色。我说买个灰色，灰色你是养中了。哦，我就是养中这个了。你看那戴我这我这也都不那啥那套。戴庄稼时候跟人家戴农房不一样，你知道啥呗？嗯。你看你买啥都买，我天嘞。人家这个。挺好的呀，挺好。你看人家这个还可以，先开窖往里边放东西吃。嗯，是不是？哦，是吗？这挺好的。哦，你看，我贵了。哦，哎，点这个挺好啊。人家一能放盖的，一能放衣裳。哦，是呗？嗯。哎呀，你看你还是摘了，我买了挺好啊，这我可挺好。你多少钱呢？我家伙，这这么好，这个这个木头又好，这个床垫我这也挺好，这个床垫。木多少钱？木多少钱？就是人家那是木头的，就是那木头也好，那也不错，没装的，啥都装，这么多装的，木头多好。我在村里不要好看，要经济实惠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真的好。只要你高兴，是不是？有装，还是也能成分。上面这个又又耐套，还挺好，还是也不小。你买这个这个床头我看哈，挺干净，挺大，是呗？我塞了这不是谁来了都能出来，是呗？嗯，这个床也不小，不小，你看挺大。这个这个夏天着凉雨，冬天能着啥雨？嗯，那这个等个啥时候住冻了，这个再结吧，是呗？在家里当了一脏，是呗？对，嗯，谁来谁住把这结来的，再铺个床垫。哦。因为穿这不是我天呀，我穿这这回我得买，这回不是偷偷给我买的。谁跟谁花钱都是一样。没人偷偷给我买的。花不花都是一样。一样是一样。都是在家钱，是吧？在家的。哦。谁家的？谁家的？你不能光光这儿，我得往家光整来。那这个，我的，这是你看看地板砖，地板隔墙都是地板砖。你在俺姑那住的时候，我往家买了一块这个。这个，嗯，好呗，这个好，好，可以。